大家好，我是涛军我也来了。头发剪了，然后我发觉我做了这个频道之后然后我不用担心我的头发长了，然后没人提醒我。很多小伙伴天天就在看着我的头发，股市一不行，然后就让我去剪头发。即使我头发刚剪完，他说涛哥你要不要再去剪一下？对吗？对于那些新来的小伙伴可能不知道，因为可能从历史数据来说的话，基本上可能今年到现在可能3-4次吧，反正2-3次、3-4次吧，3次左右吧，我3次上下。可能我一剪完头发，然后股市的话就涨，然后我考虑一下要不要。首先我们不是迷信，那只是起码从历史的数据去做一下参考，对吧？说不定真的会有帮助的然后我想了一下，星期五的股市确实走的并不怎么好，然后想一下算了，等头发也长，去剪一下，然后又有那么多小伙伴让我去剪，那就剪一下吧，好吧？希望对星期一或者下一周的一个股市能有点帮助，好吗？今天的话主要看一些新闻，我可能聊的会比较多，然后我会聊一些比特币，有一些小伙伴也问我，然后和大家稍微更新一下比特币以太坊的走势稍微看一下，然后我会聊一下标普500的一个估值，再去聊一下估值还有的话 Nancy Pelosi 的话昨天也是有新闻的，然后下星期的话会有一些动作，一起来看一下好吧？先来看一下 Ray Dalio这是一个采访彭博上面的一个采访 ，Ray Dalio 一个采访我会把这个连接放在视频的描述里面，大家可以去看一下。Ray Dalio 这个人我说实话，他确实我上次说过的，他从很多投资者里面的话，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受人尊敬的一个，因为他有一个非常。别看他年纪也不小，72、73了，对吗？就他有一个非常 open-minded， 就他的一个心态的话是非常非常开放的，而且是乐于去接受一些新鲜的事物。最重要的是，他不会把自己的观点给定死。一旦有一些新的一些数据进来的话，他就会去更新这个观点，试着去接受这一个东西。如果他了解完之后，他觉得这还是完全不值得投资一个项目的话，或者他就不去碰。如果他觉得这个东西能够改变我的观点，这个东西可以投资的话，那就他就选择去投资。其实比特币，我以前说过，他对比特币真的是一个180度的一个转弯，但是他了解完之后，他现在最重要的是他还是保持一个怎么说，就非常谦虚的一个态度。那主持人问他，你聊一下比特币，他说我可以聊，我可以告诉你我的观点，但是反正也没什么用，因为我对他的一个了解也不是非常非常深，我觉得是比较谦虚的，好吗？然后说一下他对首先这个采访他问他恒大、中国、比特币还有美联储，我稍微聊一下他对恒大的观点，我就聊他一个最后的一个结论，他不觉得恒大对于全球的市场会造成非常大的一个影响，他觉得恒大的一个事件的话，最主要的还是会被控在主要的话被控在中国之内最主要的还是他的大多数的那些债务的话，全部是以人民币去计算的。那么他的意思是说，只要不是大多数债务不是以美元去计算的话，就不会对整个全球市场的话去造成非常大的一个危机，或者去造成非常大的一个困难。我对他的一个观点稍微补充一下，上一个视频的话我已经带大家看过所有恒大以美元计价的一个债券，我说现在以美元计价的那些债券的话已经是不值钱了，就原来是100块钱的一个债券，现在就已经值28块钱、27块钱，前段时间更低，只值25块钱。所以对于这些投资者来说的话，他们手里持有恒大的债券已经是相当不值钱了，所以这一个风险已经被市场 priced in 了。就这一点我们一定要了解，而且我们一定要接受的，这是一个事实。事实是这些美元计价的债券已经被 priced in， 这个风险已经非常非常大了。现在这一个债券只值30块钱，如果说恒大最后选择去支付，会选择去偿还这些美元债务的话，那反而对这些投资者来说是天大的一件好事，因为现在这些债券只值29 散、28散，他一旦还款给你的话，还本金还给你的话，这本金就是100块钱啊，或者说就是1块钱啊。对吧？所以这一点我们要知道的。而对于那些债务持有者的话，就美元债务持有者那些人来说的话，他们最差的就是把剩下的，就把现在只值29散、28散的那些债券的话，等于最后是归零。其实也不算归零啊，最后如果说恒大清算的话，清算完之后的话，他们这些债务者的话，也许也会拿到一部分的一些偿还回来的。好吧，反正这是Ray Dalio的一个观点。Ray Dalio的话，我最后再加一点，我觉得Ray Dalio对于中国的一个了解，可能比我们很多中国人对中国的了解更加多一点。而且我觉得最主要的是，他是一个美国的一个投资者去看这件事情的，这一点其实非常重要。因为起码我们现在是在做美股，那做美股的话，起码我们要知道整个市场是怎么去看待这一个事件的。对吗？很多时候我们是要去了解这件事情背后本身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最重要的是美国的一些投资者、国外的投资者、国外机构投资者是怎么去看这件事情，因为这些投资者、这些国外的机构的投资者才是最后去影响美股怎么去走势的，对吗？
然后看一下下个星期的一些事件表吧。没有，我个人感觉就我还是个人感觉，我感觉现在的市场其实对一些经济数据的话已经不是非常感冒了。从2月份，从2月份、5月份开始，我们一直关心利率关心通胀2月份关心利率，5月份关心通胀，然后比如说到前段时间聊 taper 聊了非常非常多。其实这一个风险，我个人觉得大多数的这一部分的一个风险的话，基本上已经被整个市场 priced in。避险的一种行为或者避险的一个结果体现在很多资金的话往大盘股走，大盘股涨得非常非常，大盘科技股涨得非常非常好，然后体现在即使在大盘涨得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情况下的话，还是有很多人去买大盘的 put。 为什么买大盘的 put？ 就是为了规避就是用来规避这一个风险的，或者说就是用来做对冲的。所以很多人其实早就为这件事情去做准备了这是我个人看法。然后10月1号星期五的话有 PCE 的一个数据， PCE 的话也是通胀的另外一个指标吧。反正到星期五或者星期四的时候再来和大家稍微，如果有必要的话再来和大家稍微解读一下，好吗？然后这条新闻 Nancy Pelosi 他的话誓言，他说基础设施的话，就我们说的一个 infrastructure bill 对吗？然后基础设施这个法案的话将在本周通过。他承诺，他说本周的话通过一项5500亿美元的一个基础设施的一个法案，他说并表示更大的一篮子支出和税收措施的一个总体金额的话将从3.5万亿下滑，3.5万亿美金下滑。上一次我和大家分享这条 infrastructure bill 的时候，我已经和大家说，我说基本上是一定会被通过的，因为他们只是需要左派的内部通过，左派的内部大家达到一个统一就能够通过了。但是左派的内部如果完全要达到统一的话，他们必须要把这个金额要降下来，可能最后的话不会在3.5万亿，我不知道最后金额是多少，比如说3万亿或者2.5万亿，这些都是有可能性的。但是这个法案的话是一定会通过的，只是以什么样的形式或者什么样的金额去通过。然后有好有坏吧，因为这个法案本身的话肯定是利好一部分的一些行业，特别是对于基建和基建有关的那一部分行业的话，大家都是利好的。然后可能比较不好的一部分，这个钱从哪里来？那么钱的话他已经说过了，他是从那些比较富有的那些人群手里去拿过来，然后去补贴一些中产阶级或者收入相对来说比较低的，然后就是从一些大公司非常赚钱的一些大公司手里的话，要拿出要逼着他们去多交一部分税来支持这一个法案。反正是有好有坏，但是我个人觉得总体来说的话，如果这个法案通过的话，对于股市来说应该是一个好消息，就总体来说的话，好吧。然后来看一下标普500，因为很多小伙伴可能怕标普500跌个10%，跌个20%，或者标普500有些人说跌30%，那么或者说标普500现在估值非常非常高。其实我上次带大家看过这个，但我觉得今天再帮大家整理一下，包括再去看一下上一次加息的时候美股到底发生了什么。那么白色这条线的话标普500，红色这条线的话是一个 forward PE， 是一个往前看的一个市盈率，或者整个标普500的一个市盈率。首先看这里红色这条和白色这一条，先看一下红色这条现在的一个价格在哪吧。红色就是一个 forward PE， 它现在价格的话在22倍。这一个价格算不算高呢？就 forward P 这个价格算不算高呢？算高，就 relatively 的话，相对来说的话是算高的，但是不是一定是非常非常高？也不是非常高，已经比上一年的这个，你可以看到上一年这个时候是非常非常高的。为什么股市我以前说过，为什么股市在涨，这个数字反而会降呢？因为公司的一个盈利能力，就标普500那些公司的盈利能力比美股涨的速度要快，所以你可以看到美股即使在涨，这个估值的话是在降低的。所以这一个误区我们一定要先站出来，不是说美股一直在涨，然后整个美股不是说美股在涨我们就觉得美股估值过高了，这是一个相对，如果说美股的一个涨幅比所有公司的一个盈利能力增长要快的话，那它的一个估值的话就是越来越贵。反之来说的话，即使美股在涨，但是公司的一个盈利的速度，盈利的一个增长速度比美股增长的一个速度的话要快的话，那这个 PE 这个估值的话是会下降的。这一个误区我们一定要走出来，并不是说只要美股上涨，美股估值就过高，或者说并不是美股完全没有调整，那美股就是在一个估值的一个历史高位，完全不是的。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数据放进来，我们才知道现在美股在估值从历史上去看的话，它的估值到底在什么水平，对吗？千万不要去看一些新闻告诉我们美股现在估值在历史高位，不要去那么看，而且把一些数据放进来，我们看这些东西就看得更加清楚了。不要去把新闻或者不要去把一些观点的话当做是一个事实
好吗？你看一下这 forward PE 的话，22倍。就我们假设，我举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假设明年美股完全不动的话，那这一个 forward PE 的话，起码要跌到18倍到19倍。18倍到19倍的在什么位置？连2017年，这是一个 forward PE， 我还说这是一个往前看的一个 PE， 往前看的一个市盈率，不是往后看的。就如果它跌到19倍，18倍到19倍的话，就根本连2017年年底的这个估值都不到，就相对来说，你如果觉得2017年是贵的话，那现在那1年之后，如果美股不动的话，那这个估值的话就已经算便宜了，好吗？包括疫情前的一个水平的话，也就差不多，也就是在18倍、17倍到18倍左右，对吧？换言之，如果说美股的一些，因为基本上那些公司的一个盈利的话，这基本上很多公司的一个盈利的话，我们假设它明年不变的话，那如果说这些公司的盈利明年不变的话，明年的一个美股还往下跌10%的话，那这个 forward PE 的话能跌到哪？这个 forward PE 的话，起码就要跌到15倍到16倍，对吧？为什么？因为你的 P 在下降，你的 E 的话在上升，所以你的 PE 的话就会下降的更加厉害了，对吧？就我们看估值的时候，很多时候我们看估值，特别看标普500的话，看估值我们就看 PE， 就看它一个市盈率，那可以，但是我们一定要知道，这一个市盈率的话是动态的，这个市盈率的话并不是由它一个 price 或者并不是由标普500的一个指数去决定的，而是由标普500的一个指数去除以所有公司的一个盈利能力，盈利能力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也是我说了。我们不要怕比如我们不要怕美联储去加息啊，去加息啊，然后去进行 taper， 不要去怕，因为加息和进行 taper 这背后的一个含义是什么？这背后的一个含义是美国的一个经济在向好，美国经济向好背后的一个含义是什么？背后的含义是这个 E 在往上升啊，是所有标普500公司的一个 earnings 一个盈利能力在往上升，对吗？而这个盈利能力在往上升的话，它的估值是会下来的。所以这一点我们一定要清楚，现在美股在什么样的一个位置，是不是在一个相对来说比较高的一个高位？是的，但是不是在一个非常非常高到已经非常离谱的一个高位？绝对不是，好吧？所以这一点我们也要清楚。然后的话，我就看一下这边我黄色圈出来是上一次加息的一个周期，从2015年年底加了第一次，然后第二次开始加的话是差不多在2016年左右。然后等了1年，第一次加了25个基点之后，然后等了1年才继续开始加，然后从2016年一直到2018年这一段时间的话就加的比较勤快。但是你去看一下我这边黄色圈出来，从第一次加息开始到最后一次加息结束，你看一下美股到底是涨的还是跌的，对吗？在大部分的前半部分一段时间的话，美股都是在涨的，而且涨了多少？你可以看到差不多从2000点这边看右边，就白色的话看右边，差不多一直从2000点涨到3000点，短短的差不多2年半的时间涨了50%啊，对吧？这是大盘的一个指数，一直到2018年底开始跌。为什么2018年开始跌？我已经说过很多次，就是因为它涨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然后它美股的话就直接崩了，崩在2018年年底。就很多小伙伴可能就那2018年它最后还是崩了，那没关系啊，你再把这个时间线放长，即使2018年年底崩了，就即使我们没有办法去找到这一个崩的一个时间点的话，再接下去从2019年开始，因为美股崩了，所以美联储慌了，所以从2019年开始的话，美国就不敢去加利率，甚至到之后的话又开始降利率了。那么而且整个2019年的话，只花了半年的时间就把这2018年一波跌幅的话全部给你涨回来。你可以看到，在2019年的中旬，2019年差不多在6月份、7月份的话，美股又继续创新高了，对吧？所以加息到底是不是可怕？我觉得我觉得我把所有的数据，包括历史全部摆在大家面前了。就至于怎么去理解，或者大家想从哪个角度去理解的话，这个我觉得这最后的一个决定的话就交给大家自己。包括前一段时间就在这个加息周期之前的话，这就是开始进行 taper， 这一段时间是开始进行 taper 的一段时间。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美股是怎么走的，好吗？最后的话，我们来聊一下比特币加密货币。然后中国的话，监管机构又禁止加密货币的一个交易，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所以这个不是我今天要说的。然后我不觉得这条新闻对于整个比特币或加密货币有非常大的一个影响我想说一下，包括还有美国证监会最近的话，感觉对整个加密货币市场也不是非常非常的友好，对吗？然后其实我想说，因为我个人是觉得美债的利率的话是要上升的，对吗？那为什么我觉得美债利率上升，我还是选择去投资美股呢？或者我还是选择投资成长股呢？因为我一直说，我是从基本面去出发，我是从公司本身去出发。我们回过头去想，如果美债利率上升的话，对于我这类公司，他们的一个营收或者盈利，包括他们对于以后盈利的一个展望，会不会有影响？对于大多数的公司其实是没有影响的。那唯一有可能会有影响的是什么？就是他们在市场里面的一个估值。
那这一点其实不是我能去控制，或者这一点不是我要去担心的。这一点的话是那些交易员，是那些 traders 他们需要去担心的。这一点的话是那些从宏观角度去出发进行做投资那些人需要去担心的，是那些从上到下的那些人需要去担心的，对吧？其实美债利率上升是不是一定代表成长股要下跌？真的不是的，而是不是？然后你要去猜测这一个答案，其实真的是很难的。对吧？因为这个是最后市场会告诉你的，我有没有可能2月份的一个故事线就出来？有可能，而且可能那个概率还不小，对吧？但是有没有可能2月份的故事线完全不出来，或者是整个市场完全忽略，对吧？就可以成长股继续上涨，然后或者可以成长股上涨，然后美债的话也可以上涨，有没有可能？都是有可能的。所以我个人是觉得，与其去猜测它利率上涨，成长股会不会上涨或者会不会下跌，还不如从公司基本面去。因为我说你把整个时间线放长的话，那利率的话会上涨也会下跌。但是如果说你这家公司一直是往上涨，公司的一个基本面一直是在一个往非常好的一个方向去走的话，营收一直在上升，然后盈利一直在上升，然后它的一个指引的话，每一次财报每一个季度的一个指引的话也是在上升的话，这就是一家好公司啊！你只要一直拿着宏观经济一直会变，有上有下，有上有下，但是你的公司的话一直是在往上的。所以这些不是我需要去担心的。那回到加密货币也是一样的，我个人其实更偏向于看它的一个基本面。这什么是基本面呢？我上次给大家举过一个例子，就是它是一个 token 对吗？它是一个 audience 一个 token， 然后这一个 token 或者这一家公司的话，他们做的是一个音乐市场，他们做的是一个音乐的一个平台，去中心化的一个音乐的平台，它其实是非常好的解决了什么版权的一个问题。其次的话就是一个 monetization， 为什么？因为现在很多的一些音乐人啊，他们其实被很多的一些平台包括的一些音乐的一些发行商，他们压榨了非常非常多的一个钱，因为一些音乐人没有一个直接的一个平台和他们的一个粉丝最后去交流。因为我们想一下，那些平台做什么？那些平台其实就现有那些平台，比如说 Spotify 对吧 ？Spotify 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边。它 Spotify 连接的是什么？它连接的是音乐人和那些听音乐的人，或者那些粉丝，就那些音乐人的那些粉丝，对吗？但是我们知道 Spotify 它拿钱从哪里？它从那些粉丝那边拿钱，就我们需要付一些 subscription fee， 然后它从音乐人那边的话也要去分钱，对吧？如果说我不知道最后分多少钱，比如说音乐人赚100块钱的话，那些平台的话可能也要分10块钱、20块钱，甚至于更多但这只是一个例子。那这一些去中心化的一些平台，比如说我上次和大家说的 Audience， 那他写的什么问题？他写的就是我给你提供这一个平台，然后你到我这个平台上来的话，我这个平台就直接可以帮助那些音乐人，你可以发表你自己的那些音乐那些作品，然后的话，只要对你这些作品喜欢的那些人，你的那些粉丝的话，他们可以直接在这个平台上 monetize， 或者他们可以直接在这个平台上花钱。包括我还能保住你这个版权。这中间是省了很多的步骤所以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实例，这就是一个我们说的在建立在以太坊和 ADA 上面的一个 APP。这只是其中的一个例子。你说这一家公司或者这一个 audience 它能不能以后，比如它能不能发展的非常非常好，或者让很多人去它这个平台上去用，不一定，它不一定会成功。但是这一个例子的话，我觉得就是这些加密货币它背后的一个基本面，对吧？因为它其实是改变了现在很多商业公司他们其实对现在很多商业公司运行那种模式发起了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挑战包括我们说的一个 decentralized finance 去中心化的那些金融他们可能是对银行进行了一个挑战。当然了，银行你要去挑战银行的话，你势必面临的什么？势必面临的就是监管。包括保险也是一样的，现在可能聊的还比较少。其实保险的话，它最终也是一个大数法则，它最终的话也是一个我们和保险公司之间签订的什么？签订的是一个合约，而这一个合约的话，完全是可以放到网上来的我们仔细去想一下，如果我们买保险，我们最后如果我们出保的话，那我们最后保费的话哪里来？保费其实是其他的那些受保人给进来的钱，最后还到你手里。那么保险公司它其实就是一个平台，它就是一个中介。他负责收钱和给钱，而你仔细去想的话，这些事情的话，理论上来说完全可以用 smart contract 全部可以解决。但是它是一个监管非常非常厉害的一个行业，你要挑战现在一个监管非常非常厉害的一个行业的话，那你就需要面对这一个监管。所以我个人是觉得监管是一定会来的，但是这个监管的一个最后到哪种程度的话，我个人觉得其实是会往一个好的一个方向去，这是需要时间去消化，这是需要两边监管机构 SEC， 然后在整个行业里边的一些从业人员，这两边的话是需要一直沟通，然后大家去合作，然后去出来一个比较合适的一个监管。包括的一些参议员，美国的一些参议员，很多参议员其实他们是对整个加密货币是有比较好的一个了解的。
对吧？当然了，还有一些参议员的话，他们是有一个责任，我说的一个责任打引号的一个责任，他们是有一个责任去保护那些什么既得利益者，包括是一些银行那一类公司。所以看他们怎么去发展嘛，就我不会去非常多的去关注这些监管，因为我不相信那些监管的话，最后会把整个加密货币的一个市场的话给全部的消灭。因为如果真的美国有非常强大的一个监管的话，那等于直接把这些创新的话去推到其他地方去了。为什么现在我们去看很多的一些创新公司、科技公司全部在美国？这就是因为在欧洲的话，他们的监管非常非常的严，直接就对于科技企业来说，监管非常非常严，所以导致了很多的一些科技企业、一些创新企业全部最后到美国来了。一个宽松和一个合适的一个监管的话，才是一个innovation 或者是一个创新的一个最好的一个温床，好吗？最后的话看一下标普标普500的话。星期五的这一波走势的话，它又重新站回50均线之上了，所以基本上有1根、2根、3根半的一根日 K 线的话，它是站在50均线之下的。有没有可能现在又开始可能又继续前段时间这种走幅，就只是3天以下，就是只是3天是走在50均线之上，然后又开始新一波的一个涨幅呢？我觉得可能性还是有，因为对于那些技术派的那些人来说的话，最多这边是一个诱空。对吧？而且是毫无理由的，在盘前就开始诱空了，盘前的话就已经下跌了非常非常多，对吧？然后现在的话，起码从技术上来说的话，它已经回到50均线之上了，那你就不能再说标普500还要去跌10%、20%了，对吧？就像那个 Morgan Stanley 的一个所谓的一个 Chief Strategist 说，标普500的话要跌10%，然后一跌星期一又跌了非常非常多的话，然后他又说要跌20%，这个就信口雌黄，我觉得就相当的说呢。而且对他来说，他最重要的一个指标是什么？他说因为标普500跌到50均线之下了。那这是摩根斯坦利说的。那现在标普500又重新站回50均线之上了，那他是不是还觉得标普500会跌10%呢？所以我觉得我们最应该这个市场里面，我们最应该避免的就是不要美股，特别是美股都是一样。到今年2月份，起码我做这个视频到现在为止，已经有非常多的人每次都说他说这个博主太乐观，这个博主太乐观。标普500要调整，纳斯达克要调整，然后纳斯达克要走熊市，但是我们起码从今年的一个来看的话，有多少次在那个位置觉得标普500要调整，觉得纳指的话要走入熊市的那些观点的话，起码都没有得到验证。我不是说我乐观，就我是可以接受它调整10%的，我是完全可以接受的。就你调整10%就调整10%，但是我不会去试着去 time， 就我不会试着去就猜测它什么时候来10%。而是他如果真的来10%的话，那我只要准备好资金，我有这个现金，我有这个现金可以选择加仓，那就可以了。我并不是说我从来不会说我觉得他马上要进行10%的一个调整了，所以我选择现在把我仓位全部清掉，我不会这么去做的，因为历史上有太多的次数，你可以去做这个选择，而你如果说你就做这个选择的话，你接下去就是踏空。对吧？不管是今年的一个走势也好，或者是以前历史上的一个走势也好，美股不一样。美股的话，你要选择去做空的话，或者你要选择去 time the market， 太容易踏空了，好吗？这就是我的观点，所以我不会选择去 time the market。然后从技术上来说的话，如果下星期比如说它这边再继续拉2根阳线，比如星期一、星期二，它如果拉2根阳线，特别星期一根阳线如果比较大的话，它都可以重新站回20日均线之上了。那这个多头就从对于那些用技术层面去分析的话，那对于那些技术层面的人来说的话，那多头就上涨趋势的话又开始回来了，对吗？所以我的确对美股非常非常的乐观，因为好公司世界上很多好公司全部都在美国，对吧？我为什么不对美股乐观呢？我的确对美股很乐观，但是我可以接受它调整，但是同时我不会去猜它什么时候开始进行调整。我唯一可以做的，或者我唯一会做的就是把握自己的一个现金仓位，它一旦调整来临的时候，我一定会非常果断的去进行加仓，而不会去猜测它说什么是不是熊市要来临了，好吗？那这期视频就到这边了，如果大家还有问题的话，可以在下面给我留言，明天见。